为耐摔被网友称为神机的 Nokia 3310或者是 Motorola 手机，在国外复古手机网居然可以标出40000块以上的高价。业者解释呢，是因为故障率低，使用方便。不过其实如果在台湾的网站，几百块钱就能够买得到。直接走访台湾通讯行，复古机像是 Nokia 3310一机难求。不少惯用智慧型手机的民众都觉得，只能够打电话传简讯的手机，现在已经是跟不上时代。这只手机眼熟吗？它就是 Nokia 2007年出产，被网友誉为神机的3310。目前已经停产，但复古机当红，国外二手机种竟然已经标出4.1万台币天价。这台 Nokia 3310在欧洲卖的可是非常的好，可是在台湾要找到它可是很有困难度。实际走访台湾店家，可是问了好几家通讯行才见到本尊。不少人对他印象最深刻的是可以玩最夯的贪食蛇游戏，但 Nokia 3310只有黑白荧幕，没有 WiFi 蓝牙和相机，也只有兼收简讯和电话功能。不过被网友封为史上最强，是因为掉进马桶还能用，骑车时速70掉在马路上也是完好如初。它的故障率也不高啊，对啊，那你说手机来讲，它用了快10年的手机还能用，那基本上也很少啊。大概就是这种耐摔耐用的特性，国外专卖复古手机的网站可是收藏不少还能用的古董，不管是 Nokia 还是 Motorola， 通通都有。例如这只像是一般家庭电话的手机，标价英镑149块，换算台币要将近8000块，国外收藏家当宝。不过台湾价格倒是好亲民， Nokia 3310最便宜400块就能搞定。大部分时间都在上网啊，所以说你根本没有兴趣。对，没有。比如说拍照或一些话术那些没有这么好。台湾消费者已经习惯智慧型手机的操作模式，但国外复古手机因为限量难找，一机难求，让价格飙高，掀起热潮，恐怕也将是不少投资者下一步的另类收藏标的。记者张凯亮、洪喜宇、邱子莹、陈一山台北采访报道。